剥夺了我们的权利，但是我们的权利从来就不在我们的身上。弱势者一直被抵押，一直被打压，压迫在地上，大家说对不对？今天如果工人、矿场工人没有卧轨的话，劳委会他会低头吗？工人如果没有去打官邸的话，马英九会害怕吗？今天如果没有攻占议场的话，他们是不是就让福茂这样过了？大家说对不对？所以大家知道一件事情，台湾的民主从来不曾存在过，或是说属于人民的民主从来没有存在过。自己站出来，自己站出来，对不对？自己站出来，对不对？人民的权利自己站，对不对？服务贸易协定的本质不是什么他妈的自由贸易啊！服务贸易协定的本质是什么？是资本输出啊！是台湾的资本可以到中国去，面剥削中国的劳工，剥削中国的消费者，就像剥削台湾的劳工、剥削台湾的消费者一样。而中国的资本可以来台湾，来剥削台湾的消费者和台湾的劳工。它本质上，自由贸易的本质或者服务贸易的本质是什么？是资本家的游戏啊！